么出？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拍谁？啊，是。你就要放低一点哦。OK，好，耶。都 OK 吗？想问一下，复命这次原本是要被传唤出庭，那知道为什么会取消？好，这个有关我作为证人，或是说被取消作为证人这件事情，都是由法院来通知，并没有告诉我前后的理由。比如说传唤，反正我们就是证人嘛。如果依照公民的义务，如果有需要传唤我作证，我就出庭。那如果说法院这边有取消的话，那他也是由法院这边来通知我，然后说取消出庭。不过相关的理由，我记得在法庭上似乎包括律师跟检察官都有讲过。就是因为我今天出庭的待证事实是跟邱福生一致的，所以为了诉讼经济的关系，取消我出庭。不过我要讲一下，今天自由时报的陈信记者他写了一篇说，是因为柯文哲方认为可能会扯到其他相关的案件，所以取消我的出庭。我想请问一下自由时报，首先是访问了柯文哲本人，他是消息来源告诉你这样子吗？或是柯文哲方有哪一个人跟他讲这样的消息来源？我不想用造假这件事情，但是如果捏造所谓的证人，或者是捏造所谓的消息来源，这样是很不可取的。然后第二个，这位诚信记者过往其实在每次的开庭或是多次的开庭，都是在开庭的当天早上出示了有一些是检方才有的证据，而后在检方开庭的时候，也根据这位诚信记者的内容来做一些法庭上的攻防。所以我们很好奇，到底是检方跟这位媒体记者特定合作来压迫证人，或是来做特定的舆论带风向吗？这个是我们非常要质疑的一点。最后我想知道今天自由时报的这一篇报道，我要特别提醒一位，也就是台北市议员苗博雅要特别小心喽。因为这个如果所谓的在政治人物不能收受什么 YT 斗内的话，我记得苗博雅在市议员候选人，甚至当到台北市议员到现在，持续的在收受斗内，而且他还是什么政治人物斗内的排行榜前几名。我担心释出这样的风向，是不是跟最近台北市长的候选人跟苗博雅呼声很高有关系？会不会是民进党内有人看不惯，说要提名苗博雅，或是苗博雅有可能会出现，所以故意要放这个风向，让检方去查苗博雅呢？这是我觉得非常好奇的地方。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谷歌。谢谢你。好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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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家。我们要说自由时报。在这一侧，或者是列，非常长。没落来了，我就。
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